中国陆基反导拦截技术实验获得成功，但为何会选择深夜公布？其中有何意图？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据环球时报的消息称，在2月4日的深夜，中国国防部突然宣布了在本土完成了一项达到了预期目的的陆基中段反导拦截技术实验，同时还表示了该实验是防御性的，此次试验不针对任何国家。据了解，这次是中国第5次公开宣布成功进行陆基反导技术实验，虽然和前4次的措辞差不多，但是根据情况还是释放了大量信息。此次官方直接在当天主动对外发布，显示了中国陆基反导拦截技术的日趋成熟。毫无疑问，再一次成功的进行陆基中段拦截试验后，说明中国在拦截成功率、可靠性等方面有了较大的提高，已经掌握了中段反导拦截的相关技术。这对中国建立一个完整可靠的反导系统具有非常重要的现实意义。那么，中国为何要在深夜打出这一记重拳？难道是想在小年夜让美国人睡不着吗？其中究竟有何意图呢？首先，如果想要知道此次公布有何意图，那必然要先了解反导拦截技术是什么。根据发射地点的不同，反导拦截技术分别为陆海空这3种不同的基底发射的反导系统。而此次公布的陆基中段反导拦截技术的实验，它分为3个阶段。第一阶段为初始阶段，或称为上升阶段，从导弹点火升空算起，直到末级引擎停止。第二阶段是中间阶段，从末级引擎关闭到导弹重返大气层为止。第3阶段是最后阶段，也称为载入阶段，即载入大气层再到着陆这一阶段。其中第2阶段，也就是中段反导，是最为重要的一个阶段。在成功拥有这一反导系统后，我方本土将避免敌方导弹的打击。也正是因为其能力的优越，直到目前为止，也只有美国、中国和俄罗斯才拥有该型导弹防御系统。而此次实验的成功之所以会选择在深夜公布，环球时报的主编胡锡进认为，虽然中国在声明中已表示实验不针对任何国家，但中国的这次成功试验完全可以看作是对此前美国司令狂妄叫嚣的强力回应。美国向来不喜欢盟友采购任何俄罗斯的装备，所以早前刚和印度你侬我侬的时候就曾说过，希望印度不要买俄罗斯的 S-400。不过印度并没有听从，而是继续采购俄罗斯的装备，还定下新一轮的采购计划。当然，印度也没有放弃美国，对美国不少装备也是直流口水。放言要采购各种美国先进武器装备，企图2手都要抓，2手都要硬，左右逢源，谁也不放弃。不过在2个对头之间左右逢源，那么必然是需要面临翻车风险。近日印度在自己举办的国际航展上就翻车了，美国直接当众砸俄罗斯的场子，剑指俄罗斯，给印度下最后通牒，直接放言印度在美俄之间只能2选1。美国代表在新闻中宣布，希望印度好好考虑一下要不要采购美国战斗机，还可以升级为 F-21， 并且在印度制造计划中，美国有可能会帮助印度生产美国的战斗机。但是这些都有一个前提，那就是印度放弃采购俄罗斯的战斗机和武器装备。印度和俄罗斯之间 S-400 防空导弹的交易，自印度和美国交往频繁以来，就一直是美国心头的一根刺。几次3番的开口让印度不要采购，印度却一直坚持己见，不把美国放在眼里。如今新总统上位，直接对印度下通牒，要么放弃俄罗斯 S-400，要么等着美国的制裁。美国这样的公开表示，直接就戳了俄罗斯的神经。所以俄罗斯也直接表示，印度武装部队的天然气有 70% 以上掌握在俄罗斯手里，同时印度自己国内也有 80% 的战斗机和近200个武器研究项目是来自俄罗斯以及印度和俄罗斯合作的。虽然这并没有像美国一样明晃晃的威胁，但是言下之意不就是说，印度如果不想要这些面临断供或者面临解除合作，那么就不能断掉和俄罗斯的合作吗？所以这下印度左右逢源，就直接翻车了。
选择俄罗斯就必须要面临成为美国制裁对象的后果，无法获得美国的帮助。选美国就必须放弃期待已久的 S-400以及天然气断供200个合作项目失败，还将面对美国的美国利益至上的原则。这次印度该怎么选择呢？个人猜测或许会选择俄罗斯，因为印度和美国合作是互惠互利的，特别是在针对印度洋太平洋这一块，而在印度和俄罗斯之间却是印度需求大于俄罗斯的需求，不仅是 S-400，还有俄罗斯的能源供应以及众多印度武器制造合作项目。对此，众位朋友们又是如何看的呢？欢迎点赞、关注、留言讨论。近年来，随着中国国力的迅速提升，作为全球霸主的美国绞尽脑汁想办法打断中国发展进程，美智库也提出3大阴招打断中国发展。美国人究竟要怎样出招呢？为何美国自己也有被反噬的风险？据南华早报报道，近日美国智库战略与预算评估中心在其最新报告《抓住弱点与中国全球化军事竞争的盟军战略》中强调，随着中国现代化的迅速发展，解放军将冒险向西太平洋更远的海域投射力量，从而对美国构成挑战和威胁。因此，必须通过利用中国的战略劣势来应对这种扩张。为此，美智库提出3招打断中国发展。而从中来看的话，可谓是招招阴险，极具致命性，让我们不得不提高警惕。那么美智库究竟提出了哪3招呢？第1招，扶持中国周边的国家与地区，加强日本、菲律宾等传统盟友的实力，用其制衡中国。美国智库明确提出，要利用中国与周边的争端，挑起中国的主权矛盾，来让中国无暇顾及更远的地方。而美国需要做的就是加强中国周边的力量，从而让美国获得更多的帮手。第2招，利用信息战夸大对中国的不信任感。美智库表示，通过美国的舆论宣传，对潜在的中国海外基地东道主国进行信息攻势，增加这些国家的心理恐惧，从而动摇中国与这些国家的合作。说白了，就是炒作中国威胁论那一套。第3招，威胁解放军的远洋力量以及海上航线。美智库指出，美国及其盟友应该发出明确信号，对中国的扩张进行回应。一方面，针对解放军的远洋力量，美军需要表现出威胁的能力；另一方面，美国需要掌控中国贸易航线，必要时进行封锁，从而打断中国对外贸易。从这3招，我们应该认识到，为了遏制中国发展，美国人已经不讲道理了。要知道，任何一个国家都有平等对外交流的权利。但美智库的建议除了明确提出破坏我们国家的主权，还包括捏造我国不实信息，大打舆论战，甚至直接威胁我国的贸易航线。这和骗子与强盗有什么区别？对于我们而言，要打破美国人对我们的图谋不轨，唯有坚持国家建设与强军政策。当我们在海上拥有更多的航空母舰时，周围的国家还会和美国瞎起哄，国外还会随意被美国舆论所误导。所以说，还是那句话，发展才是硬道理。另一方面，中国的崛起不可阻挡，同时美国的日渐式微也不是中国造成的，更多的出于自身原因。如今美国人要针对中国使出那些阴招，就不怕自己被反噬吗？像日本等国家强大之后，还愿意遵从已经衰落的美国吗？美国针对他国不断放出假消息，就不怕上演狼来了的故事，让自己的信誉下降吗？这个世界又不是美国的，美国要在全球断他国航线，又有哪个国家会乐意？